柯文哲帐房李文宗十九号身穿蓝外套现身，近期密集遭到提讯，也被外界解读恐怕是检方要小以大意。毕竟李文宗和朱雅虎是否严押，这周五前北检必须做出决定。法监认为，只要两人愿意全盘托出，就有机会比照吴顺明获得拒保停押，重见光明。主席为什么要理光头？是要捍卫自己清白吗？民众党主席柯文哲日前才被严押，现在又有坏消息。周刊指出，资本额250万的木可公司经费来源疑似就是沈庆金汇入柯文哲政治现金专户的酬劳，让柯文哲现在除了图利和违背职务收贿罪以外，恐怕追加洗钱和侵占公益款两项罪名。北检则表示，案件还在侦查中，不便回应。不止柯文哲陷入困境，涉嫌行贿的沈庆金同样碰上大问题。进化城土地遭到扣押之后，连带银行团也启动提前还款，十二月起两个月必须还出45亿。外界预估沈庆金可能认罪求交保，尽速出关解决财务问题。不过他本人似乎另有盘算，如果认罪的话，有可能使得台北市政府认为进化城本身总体奖励是违法取得的，因此有可能使得进化城暂时停工，来等待司法最终的判决。涉及200亿的这样的犯罪所得也可能从沈庆金身上要予以追回。检方出手扣押金华城土地，连木可公司近4000万的资金也一并掌握，等同斩断柯文哲、沈庆金两人财务命脉，力拼年底前拼完犯罪拼图，完美起诉。三立新闻戴伟权有台 S 小组台报道。